大海呼唤和无价资源这两幅画作者来自香港文化艺术大专美术系，他们的摄像已受到香港市业内专家和政府的大力支持。经过半个月的努力，10名画家已完成每幅长达35米的越南风景画。我觉得这两幅风景画很有趣，给香港市增添了色彩，让游客对这个海洋城市留下更加深刻印象。我很喜欢这两幅画，同时也喜欢岘港，也多次来到这里。我认为越南人非常亲善好客，他们都用一张笑脸对着我们。我特别喜欢越南。以海洋的蓝色为主导颜色，这两幅画体现出越南魅力无穷的自然景观，以及雄伟壮观的山林、漫长的海岸线、绝美的白沙滩、茫茫无际的大海等的景色。通过这两个作品，我们想呼吁人们携手保护和有效利用大自然赋予的资源，同时提高人们的环保意识。按计划，《大海呼唤》和《无价资源》的两幅画展示将持续到2017年2月15号。